门神彩绘，元清观主祀玉皇大帝，俗称天宫，故采用玉帝驾前36护法之首王灵官，即36天官之首赵公明。王灵官精精诸法，红须，双目圆睁，额头还有一目，三目炯炯，左手比通天指，右手拿九节金鞭。赵公明黑面黑须，两目圆睁，炯炯生威，左手持八节钢鞭，右手比法指，左次间两尊门神，其一右手捧官帽，另一左手捧爵及酒杯，意味着加官进爵。右次间两尊门神，其一右手捧牡丹，另一左手及松，意味着富贵吉祥。左稍间龙边门神，其一左手拿一面旗子，另一右手拿一个球。右稍间虎边门神，其一左手执戟，另一右手执磬，合起来便意味着祈求吉庆。